随着新冠疫情趋缓，暌违三年，仁安基金会基隆平安站结合达摩爱心会、惠康药局、雍展慈善基金会、联合丽华有限公司、宝丰香皂股份有限公司以及林泰宏、李永明、吴云林和方丽燕等善心单位和人士联合赞助下，在正传里明活动中心举办万众一心助韩氏找到人生倚靠的活动。除了办理义检义诊之外，也赠送相关物资以及肉粽给200多位韩氏，协助他们找到工作，重新自立，回归社会。今年的端午节，我们邀请了近270位的韩氏，包含街友、单亲妈妈以及低收入户的家庭，一起来这里，一起团聚这个端午的这个佳节。那这一次我们准备的礼品里面呢，有包含像粽子啊，然后一些卫生衣裤，然后一些清洁用品，包含牙膏、牙刷、洗发精。香皂，以及一些矿泉水，让他们可以在这个端午非常炎热的时候，可以让他们有个一套干净的衣服可以做换洗，保持自己身体清洁。那这一次我们也特别准备了这个活动式的折叠椅，因为其实我们仁安在去年有推出一个创新的就业方案，我们发现很多韩氏他们不管是在做临时工、举牌、包含出阵头，或者是他们在排队的时候，他们都需要都没有地方可以休息，可能坐在路边。所以我们特别准备这个折叠椅，让他们可以随身携带，可以让他们可以在工作之余可以有一个小憩的机会。因为我们也是安排每三个月会做一个，可能是物资跟生活物资跟那个盥洗用具。然后当我们跟仁安基站长谈了以后，其实很相像。那我觉得资源不要重复浪费，然后大家一起来联合这样子办一个这样一个这个活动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因为我觉得很多都是这些人。其实不用你发一个，我发一个，这样子，我觉得这样子很好，就是不要资源浪费，重复这样子，对。包括要参选立委的基隆市议员张炳君亲自到场关心之外，包括市长谢国良、议长童子伟和立委蔡适应等人，也都指派秘书参加，关心韩氏们的生活状况。而在仁安基金会志工以及创维精密材料股份有限公司人员一起帮忙下，顺利圆满完成这项活动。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